新华社北京1月4日电，综合新华社驻外记者报道，在嫦娥4号探测器成功落日后，俄罗斯航天集团总裁罗戈金、欧洲航天局局长扬维尔纳分别表示祝贺，积极评价嫦娥4号在月球背面软着陆。俄航天集团网站3日全文公布了罗戈金给中国国家航天局同行的贺信。罗戈金在表示祝贺时说，嫦娥4号探测器此次成功落日是人类历史上探测器首次在月球背面实现软着陆。罗戈金表示，俄罗斯和中国在航天领域的合作历史悠久，富有成效。在此次探月的大型项目中，俄罗斯方面也有一定贡献。嫦娥4号探测器的电力供应系统就使用了俄方制造的放射性同位素电池。未来俄中两国在很多领域还会开展更加富有成效的协作，以造福两国人民。维尔纳在接受德国法兰克福汇报采访时说，嫦娥4号登陆月球是了不起的技术成就。获悉登月成功后，我立即就向中国同行发出电子邮件表示祝贺。维尔纳说，中国发展航天工程的目标之一是实现科技创新，航天展现了中国的能力，他认为中国的相关成果也可以用来帮助其他国家的航天事业。参与记者吴丹毛镜。原标题：习近平在中央军委军事工作会议上强调，在新的起点上做好军事斗争准备工作，坚决完成党和人民赋予的使命任务。1月4日上午，中央军委军事工作会议在京召开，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出席会议并发表重要讲话。新华社记者李刚社。新华社北京1月4日电，记者李勋良。梅世雄。中央军委军事工作会议4日在京召开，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出席会议并发表重要讲话。习近平强调，全军要坚持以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为指导，深入贯彻党的十九大和十九届二中、三中全会精神，深入贯彻新时代党的强军思想，深入贯彻新时代军事战略方针，在新的起点上做好军事斗争准备工作，开创强军事业新局面。习近平在讲话中指出，党的十八大以来，面对错综复杂的国内外形势和艰巨繁重的军事任务，党中央和中央军委审时度势，统揽全局，带领全军锐意进取，攻坚克难。军事工作在斗争中加强，在创新中发展，取得许多标志性、开创性、历史性重大成就。全军以坚定意志品质、灵活战略策略、有力军事行动，坚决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发展利益，经受住了复杂形势和严峻斗争考验。习近平强调，当今世界正面临百年未有之大变局，我国发展仍处于重要战略机遇期，同时各种可以预料和难以预料的风险挑战增多，全军要正确认识和把握我国安全和发展大势，强化忧患意识、危机意识、打仗意识，扎扎实实做好军事斗争准备各项工作，坚决完成党和人民赋予的使命任务。1月4日上午，中央军委军事工作会议在京召开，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出席会议并发表重要讲话。这是习近平签署中央军委2019年1号命令，向全军发布开训动员令。新华社记者李刚社。习近平指出，要把新时代军事战略思想立起来，把新时代军事战略方针立起来，把备战打仗指挥棒立起来，把抓备战打仗的责任担当立起来，要强化战斗队思想，坚持战斗力这个唯一的根本的标准，各项工作和建设各方面力量和资源都要聚焦军事斗争准备，服务军事斗争准备，推动军事斗争准备工作有一个很大加强。习近平强调，要深化战争合作战筹划，确保一旦有事能快速有效应对，要加快推进联合作战指挥体系建设，提升联合作战指挥能力，要加强新型作战力量建设，增加新制战斗力比重，要大抓实战化军事训练，提高练兵备战质量和水平，要坚持问题导向，对突出短板弱项要扭住不放，持续用力，一个问题一个问题解决，确保取得成效。习近平指出，中央和国家机关各部门、地方各级党委和政府要支持国防和军队建设，共同把我们这支英雄的人民军队建设得更加强大，更有战斗力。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军委副主席许其亮主持会议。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军委副主席张又侠宣读中央军委关于表彰全军备战标兵单位和个人的通报，表彰10个全军备战标兵单位、20名全军备战标兵个人，习近平等为受表彰对象颁奖。中央军委委员魏凤和、李作成、苗华、张声明出席会议，军委机关各部门、全军各大单位负责同志等参加会议。会前，习近平亲切接见了全军备战标兵单位代表和标兵个人，同他们合影留念。习近平签署中央军委2019年1号命令，向全军发布开训动员令。1月4日上午，中央军委军事工作会议在京召开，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出席会议并发表重要讲话。这是习近平亲切接见全军备战标兵单位代表和标兵个人，同他们合影留念。新华社记者李刚社。近日，随着特朗普宣布美军从叙利亚撤军，土耳其加紧增兵土叙边境，土军与叙库尔德武装的冲突一触即发。而12月25日，中航工业宣布第100架翼龙系列无人机在成都通过全部验收，即将交付海外用户，创下了中国无人机出口的新纪录。
下面让我们回顾一下近日的热点军情。美军撤出叙利亚库尔德建国梦碎在地上，在埃尔多安做出消灭伊斯兰国的保证后，美国总统特朗普与其愉快地达成共识，土耳其接下美军在叙利亚打击伊斯兰国的未竟事业，美军撤走，亚叙利亚留给土耳其。而此前破坏这对北约盟友关系的祸首，美军最为倚重的反恐盟友叙利亚库尔德武装再次遭遇被背叛的命运。法新社报道称，一个美国军事代表团将于近日抵达土耳其，协调美军从叙利亚撤离事宜。土耳其总统府发言人称，这种协调是为了避免因美军撤离造成的权力真空。据土耳其阿纳多卢通讯社24日报道，土耳其军队向该国东南部基利斯省的土叙边境沿线部署坦克、装甲车、榴弹炮等重型武器。土耳其的叙利亚盟军叙利亚自由军也在向叙北部的曼比季地区行动。这些军事行动被土耳其解释为填补权力真空，即将反恐进行到底。但是土耳其的反恐大业显然与美军的理解有很大差异。埃尔多安表示，打击伊斯兰国是土耳其义不容辞的责任。从人民、户部、叙利主要的库尔德武装，九压迫的库尔德是之极，没有了美军捆绑手脚，土耳其要向叙利亚库尔德武装动手了。叙利亚库尔德武装也开始加紧外交、军事准备，以应对接下来的大战。叙利亚民主军表示，他们已经开始把主要力量从打击伊斯兰国转向防御土耳其，并派出代表团去做英法的工作，请求法国协助在叙北部建立禁飞区。美军、俄军以及法军都曾在反恐行动中配合叙利亚库尔德武装作战，但是后者现在还能争取到多大支持，前景并不乐观。而土耳其除了加紧军事准备，在外交上也没闲着。埃尔多安表示，他极有可能与普京会面，讨论美军撤走问题。土耳其外长也表示，愿意与俄罗斯、伊朗以及英法合作在叙利亚反恐。库尔德人的建国梦本来在伊拉克有着最大的希望，但是在伊拉克库尔德自治区迈出独立公投这一步后，其遭遇众叛亲离，最终只落得个赔了夫人又折兵。而在叙利亚，库尔德人追求自治曾是较为实际的选项，但正是有了大国博弈的背景以及美军的撑腰，独立梦却也不时闪出微光。如今随着美军撤走，叙利亚库尔德武装将遭遇伊斯兰国、土耳其军队、叙利亚自由军甚至是追求统一地叙利亚政府军多方夹击，建国梦已经碎了一地。美联社评论认为，甚至建立库尔德自治区也是土耳其所不能容忍的。叙利亚内战未休，土耳其兴兵入叙，燃起新战火，而伊斯兰国可能趁势死灰复燃的悲观情绪也正在弥漫。伊拉克已经开始向边境增兵，以防止伊斯兰国伺机扩张。叙利亚境内1000余万流离失所的难民，500余万逃往海外避难的叙利亚人，也并没有因为美军的大功造成而受益，他们的处境未来甚至可能恶化，叙利亚的前途依旧灰暗不明。第100架翼龙无人机交付创造新纪录，中国军用无人机领域近一段时间可谓好事不断，里程碑像是批发一样。中航工业12月25日表示，中国完全自主知识产权的翼龙系列无人机迎来新的里程碑，第100架翼龙系列无人机在成都通过全部验收，即将交付海外用户，创下了中国无人机出口的新纪录。就在这一报道两天前，中国首款全副台多用途无人机翼龙 IB 攻击型无人机成功首飞，此进展也被誉为翼龙无人机系列化发展的重要里程碑。而另据外媒报道，在今年的珠海航展上，翼龙 IB 无人机已经拿下外销订单，埃及空军购买32架。埃及是中国翼龙无人机的老客户，其装备的翼龙无人机发射导弹炸毁极端组织车辆的视频曾在网上热传。据介绍，翼龙 IB 较之翼龙 I 不仅侦察能力得到升级，而且复合材料的大量使用令其载荷提升3倍，可挂载更多炸弹和导弹，未来在反恐战场上将大有作为。据介绍，翼龙2无人机从2005年开始自主研制，11年来翼龙项目不断发展，从单一产品逐渐拓展为系列化产品。而翼龙2无人机问世也被视为打破了美国在同类武装无人机上的垄断，因翼龙系列无人机在实战中的卓越表现，其在国际市场上广受青睐，逐渐成为中国航空产品出口的明星产品。除了阿吉的订单，据印度教徒报报道，翼龙2无人机在首飞2017年2月之前就曾拿下大单，今年10月，中国与巴基斯坦也达成了48架翼龙2无人机的采购合同，显示防务周刊也证实，阿联酋军队已经装备中国的翼龙无人机，印尼也签署了购买翼龙无人机的合同。不只是翼龙系列无人机，中国的彩虹系列无人机在国际市场上也广受好评。英国皇家三军研究所的研究报告称，中国的武装无人机已经列装约旦、伊拉克、沙特和阿联酋等多个中东国家，并在该地区的反恐战场上有着突出表现。据伊拉克空军的报告，今年下半年，伊拉克装备的彩虹无人机已经执行了260多次针对极端组织伊斯兰国的打击任务。美国战略之夜网站感慨，中国正在主导世界军用无人机市场。编译董磊。据俄罗斯卫星网1月4日报道称，乌克兰总统波罗申科表示，乌克兰国防工业集团2018年向军队供应大约5000件武器。报道称，波罗申科1月4日在脸书页面上写道，
乌克兰军队在2018年从乌克兰国防工业集团收到了4900多件新式的、现代化的、维修好的武器和装备。由于采取了新技术，我们的军人学会了准确击中目标，不浪费弹药和时间。此前乌克兰总统宣布开始对军队进行技术改造，乌克兰国防工业综合体已经积极开始工作，但军事专家和互联网用户每次都带有讽刺意味的新项目。例如2017年乌克兰的枪械制造商推出了最新的战斗支援车保卫者，其实它是在1967年投入使用的 T-64 坦克底盘上制造，并拥有苏联研制的武器和防御体系。此外，在2018年8月24日乌克兰独立日的阅兵式上展示了其他一些新武器，包括有损战术导弹系统、赤狼核引流、波格丹自行火炮等，美国标枪反坦克导弹系统的仿制版斯图格纳 P。 专家称所有这些武器都是模型，乌克兰国防工业综合体不断进行展览，但没有签署任何生产这些武器的合同。环球网军事12月27日报道，12月27日下午，国防部举行例行记者会，国防部新闻局局长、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吴谦大校答记者问，记者，上周